爽不爽？你看够不够黄，也不脏了。看到没？新鲜的小黄，开心了。别给它爬漏了。来，放这灯。走，再开个灯，走喽！安顿完毕。OK， 稍微有点挡路，调整一下。OK， 朋友们 ，OK， 我们就是这样，好吧，就这样睡。